范总，对不起，我有舞伴了。不知道乔总的舞伴是谁？乔轩冒出来想帮姐姐解围，结果还没有开口，就被战浩宇和他姐同时推开。我做错了什么？战浩宇推我还说得过去，姐姐居然也推开我。乔轩，你自个儿乐去。乔涵低沉地说了句，然后径直走向坐在角落里悠闲地品尝着美食的凤琴。凤若突然窜出来，挡住了乔涵的路。乔少，我能请你跳支舞吗？对不起，凤二小姐，我有舞伴。说着，他越过了凤若，再走几步便走到了凤琴的桌子前。凤琴吃得正欢，忽然察觉到很多人都在看着他，他抬头便看到乔涵站在他的对面了。乔少，有事吗？战浩宇跟着过来，经过凤若身边的时候，凤若鬼使神差地伸出脚去想绊倒战浩宇。战浩宇察觉到凤若的小动作时，装着被凤若绊倒，不过他没有往前扑去，而是跳了起来，却又很巧妙地扫了凤若一脚。咚的一声，凤若摔了个四脚朝天。凤若，凤大少奶奶先是叫了一声，随即赶紧上前来挽扶起小姑子。凤家主紧随其后。怎么回事？他的视线扫向了站在不远处的亲生女儿。妈，你不要看我，我离凤若有几米远的距离呢。就算我会佛山无影脚，也扫不到她摔跤，更何况我根本不会佛山无影脚。凤家主，我可以为凤琴小姐作证，她刚刚一直坐在这里吃东西，我想邀请凤琴小姐跳支舞，凤琴小姐才站起来的。妈又没有说是你害凤若摔倒的，只是你离凤若这么近，看到妹妹摔着了，也不知道过来扶她一下。就是凤若摔得那么狼狈，凤琴你就站在那里看，没点手足情，也不知道扶一下凤若，看到凤若丢脸了，狼狈了，你很开心是吧？凤大少奶奶，你这是往凤琴小姐身上泼脏水呀！你哪只眼睛看到凤琴小姐开心了？凤二小姐摔倒也是一瞬间的事，我们都还没有反应过来呢。等到我们反应过来，大少奶奶已经扑出来了。大少奶奶反应这么快，还真是凤二小姐最好的大嫂呀！时刻都盯着凤二小姐的安全，在凤二小姐一摔倒，大少奶奶就能扑出来。是不是大少奶奶算好了凤二小姐会摔倒？乔少，你好了，阿若，你没事吧？妈，我头有点痛，也扭到了脚。妈，是我不小心碰到了战三少爷，才会摔倒的，与晴姐无关。你和大嫂快别怪晴姐了。战三少爷，你干嘛要绊倒我？我知道你也喜欢乔少，公开追求乔少，我们是情敌，可你也不能这样对我呀。是战三少爷绊倒你的吗？凤二小姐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明明是你想绊倒我，力气不够，只让我跳了起来，并没有摔倒，反而是你自己站立不稳，摔倒了。你这是自作自受，活该！到处都有监控，凤二小姐非要说我绊倒你的，不如就请乔少调出监控来，让大家都看看，到底是你想害我出丑，还是我害你了？我也不是想绊倒战三少爷，只是不小心碰到了三少爷。你的意思是这件事怪不到我了？凤若哑口无言，听了这么多，凤家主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？战三少爷，对不起，是我女儿误会你了，真的对不起，还不向三少爷道歉，让大家见笑。是小女误会了战三少爷，没事了，大家都去跳舞吧，不要因为小女的小事情影响了大家的心情。凤家主歉意地说了几句话，又朝乔涵和战浩宇歉意地点点头，便拉着凤若走出了人群。今晚能出席宴会的都是大佬，轻易不能得罪的人，你怎么就对战三少爷伸脚了？战三少爷虽不是江城人，但战士在江城也是有生意、有人脉的。战家的人可不好惹，不说战三少爷兄弟几个十分优秀，仅是战家太太这枚定海神针还活着，就没有人敢针对战家，敢对战家人下手。你竟然用那种小手段对付战三少爷！妈，对不起，这一次是我错了。妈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别生气了嘛。我就是太喜欢乔少了，本来就竞争力强，还多了一个战三少爷。我们因为是女人，无法亲近乔少，战三少爷却可以亲近乔少。乔少的保镖还拿他没办法，他甚至公开要追求乔少，还在乔氏集团门口堆了大片大片的花海。我对他那是羡慕嫉妒恨，一时忍不住就做了那样的事。我没想到战三少爷反应那么快，我没有绊倒他，反而被他绊倒了，摔得我痛死了，还丢脸。妈，你别生气了好吗？我保证以后都不会犯这种低级的错误。凤琴也是，看到我摔倒了，也不第一时间来扶我。大嫂说的对，她就是看到我出丑，开心呢。阿琴在吃东西，乔少突然找他，他都没有反应过来，你就摔倒了。他说他当时都懵了，怎么去扶你？阿琴是在乡下长大的，没有学过拳脚功夫，反应自然不够快。你是学过一点功夫人的，都还被战三少爷反将你一军，让你招惹不该招惹的人，这是你自己的问题，你自己的错误。
不要老是怪到阿晴的身上。阿晴怎么说也是我的亲生女儿，你要记住，要不是你爸，阿晴也不会受了那么多的委屈。你欠阿晴的呢，不要老是一副阿晴抢了你的东西的样子。凤家主心里门清得很，他只是不点名而已。他看似继续偏爱着养女，不怎么管着亲生女儿，其实是用着他的方式来磨练着亲生女儿，逼着女儿在短短的几年里站稳脚跟，有足够的能力接管家主之位。妈，我也是无辜的呀，做出那件事的人是他，又不是我。我那时候不过是刚出生不久的奶婴，什么都不懂也不知道，怎么能说是我欠凤琴的？我和凤琴谁也不欠谁的，因为这件事的发生，我们俩都无法主导，妈都不知道的事，我和她又怎么知道？好了，进去吧，不要再离开我的身边，免得你又犯蠢，做出丢脸的事情来。记住，以后离战家三少爷远一点，战氏家族我们也得罪不起。母女俩重新回到酒店里，然后凤若又火遮眼了，因为她一回到酒店里就看到了凤琴正和乔涵一起跳舞。战浩宇看着乔涵与凤琴共舞，他不仅没有吃醋的表情，反而隐隐带着点笑意。乔少，你请我与你共舞，让我成了他们共同的敌人。凤琴小姐怕吗？乔少，我是真的对你感兴趣，很乐意加入追求爱慕你的大军。我也很欣赏凤琴小姐，不过可惜我不能给凤琴小姐希望，凤琴小姐还是另觅他人吧。乔少有了喜欢之人嘛，既然乔少有喜欢的人，那我只能成人之美。凤琴小姐这么优秀，一定能找到一个真正爱你的好男人的。但愿能够承乔少贵言。不过乔少今晚与我共舞，怕是会给我引来很多麻烦。放心吧，明天后被针对的人依旧是战总，你只要对付你家那位二小姐就行了。困险有麻烦，你怕吗？凤琴笑，知道乔涵是看透了他。战总一直盯着咱们看，看来他对乔少是真的喜欢，我看他看得目不转睛的。凤琴也觉得战浩宇在盯着他看，只是他不敢肯定。战浩宇是在看他家乔涵，也在看凤琴，越看越觉得凤琴更像他大嫂的姐姐海玲了。战浩宇忍不住胡思乱想，自家大嫂的家世是不是还不够清晰？一曲中罢，跳舞的人停了下来，乔涵松开了凤琴，战浩宇立即走向他。阿涵，累不累？渴不渴？我去给你倒杯水。战总，请你叫我乔总。你的名字就是叫阿涵，我叫你的名字没有叫错吧？还是你有其他小名儿？你的小名儿叫什么？我以后叫你的小名儿吧，我要特殊一点的。你对我来说很特殊，我也希望在你这里我是特殊的。阿涵，你可以叫我浩宇，也可以叫我阿浩或者阿宇。当然了，你要是乐意叫我亲爱的，我会更开心的。乔涵被战浩宇的厚颜无耻气得差点控制不住自己的脾气了。凤琴在一旁听着抿嘴而笑。乔涵撇下战浩宇就走。阿涵，你去哪里？等等我嘛。战浩宇发挥着牛皮糖的本性，追着乔涵走。乔涵，战浩宇在乔涵上车时拉住了他。战总，请自重。阿涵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想占你的便宜，我是着急的想拉住你。战总还有什么事？阿涵，别叫我阿涵。好吧，我正在追求你，还没有追到手，叫的那么亲热，你是不能接受的。乔总，我喝了不少的酒，不宜再开车，我们同在御怡别墅区里，我能坐你的顺风车回去吗？战总，你走路都不需要5分钟就能回到你们丰泽酒店。困险，战总的房子都还没有装修，你跟着回御怡别墅区能住吗？不能睡，不过我是想去你家里喝碗醒酒汤，这酒喝多了挺难受的。没有，我家没有醒酒汤。说完，他钻进了他的车内。战浩宇没有追着走。乔总，明天再见。数分钟后，战浩宇回到了自家酒店，打电话给大哥。大哥，大嫂回来了吗？还没有，后天才回来。你找你大嫂有事吗？也没什么事，就是我今晚出席了江城的一场宴会，见到了一个人，咋一看去跟我大嫂有个3、4分的相似，细看下更像海玲姐。我可以肯定，我丈母娘只生了你大嫂姐妹俩，多一个都没有了。我知道大嫂只有海玲姐一个姐姐，就没有其他姐妹了。不过那个凤家千金跟海玲姐是挺像的，跟我大嫂也有点像。大哥，你说我大嫂会不会还有表姐妹之类的？不可能，我丈母娘也是姐妹俩，她姐姐就是商太太，商太太几个孩子我们都清楚，除了商小飞，你大嫂没有其他表姐妹的了。再往上数，就是商太太的那一代，她是否还有其他姐妹？商太太说过，她就姐妹俩，父母家人都死光了，只有姐妹俩活着，没有了亲人，才会被送进孤儿院的。浩宇，你刚刚说凤家千金？是凤家千金凤晴，凤家的话题也多，说起来能说上几天几夜，我就不跟大哥说那么多了。长话短说，凤晴是凤家主的亲生女儿，但是在出生时被管家恶意调换了，管家的女儿成了凤家的千金，就是如今的凤家二小姐。凤晴这个真千金反而在管家的老家长大，吃尽了穷苦。听说管家一家子对凤晴很不好呢，后来不知道怎么的，
这件事被戳破了。凤晴这个真千金最终回归凤家，成了凤家大小姐。她回归凤家也才1年时间，看上去软弱可欺，其实就是扮猪吃老虎，跟我二嫂是一类人。别人家的八卦我没空听，我倒是知道一点，我丈母娘原本姓凤，后来被收养后改姓洪的，不过她原来的名字叫什么，商太太没有说，只知道她被洪家收养后改名洪家慧。商太太的闺名我听奶奶说过，叫凤银。大嫂跟凤家肯定有点渊源，凤姓很少见的，商太太姓凤，说不定就是凤家出来的人，而且不太可能是旁系，极有可能是嫡系，因为大嫂姐妹俩像凤晴这位未来的凤家家主。等你大嫂回来了，我跟她说一下这件事，让她去问商太太。啊，让大嫂去问，我在江城这边再去打探一下凤家的事，看看凤家有没有孩子流落在外的。私底下打听打听就行，不要大张旗鼓的。你大嫂姐妹俩现在生活的幸福又平静，我不想她们再被卷入是非圈。那是自然的，大哥，我办事你放心。你那张嘴也不知道能否守住呢。我是舌头长了点儿，不过我也知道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的。在没有调查清楚之前，我都不会让大嫂被卷进来的。现在的凤氏家族可以乱得和当年望城南家那样了。你和乔总怎么样了？刚开始行动，能怎么样？他现在讨厌死我了。要不是他修养足够好，我想他可能会把我揍了几顿。人家办了20几年的男人都没有被人发现，你忽然就对他展开了追求，让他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，他会讨厌你很正常，也是他心理素质够强大，没有被你吓到。这也是大嫂和二哥给我的建议。好用不？挺好用的，僵局一下子就被打开了。大哥，我现在可以肯定乔涵是个女人了。奶奶从来不会坑咱们的，乔涵自然是个女人，奶奶怎么可能给你安排一个男人呀？哈哈，那可是咱们的亲奶奶呢。大哥，你还在忙吧？那你忙，我洗洗睡了。今晚喝了不少的酒，有点醉意，早点睡。明天一早起来，又是元气满满的，可以继续追妻。你加油。爹上集战印心情愉悦地结束了与老三的通话，转而给海童打视频。彤彤，你还在外面？我是个被老婆抛弃的人，早早回家又没有老婆抱，只能让自己忙碌到深夜才能睡着，否则躺在床上总是想着你，翻来覆去的，压根就睡不着。有那么可怜吗？我都不觉得难以入眠，每天一沾床就睡。所以说你没良心，一点都不想我，我想你都想到发疯了。老婆，要不你和奶奶明天就回来吧。明天回去的话，一点都没有准备，也没有收拾，主要是跟慕晴说好了，明天带着孩子们去动物园玩，还是后天再回去吧。彤彤，后天一早就回去，中午我们一起用午饭，我去公司接你下班，给你准备一大束的玫瑰花，行了吗？好吧，后天就后天吧，记得一大早就回来哦，接我下班，送我玫瑰花都不够，晚上允许你放肆一回。你说的好，不能反悔，有件事等你回来后我跟你说。什么事？与你身世有关的事。我的身世还能翻出什么花出来？我是我爸妈亲生的，我爸也是我爷爷亲生的，亲子鉴定都做过了，我妈和我大姨是亲姐妹，我和我大姨也做过了血缘鉴定。你回来后我再与你细说，反正就是与你身世有关的。那行，等我回去了你再跟我说，我倒想看看我的身世还能翻出什么花来，说不定还能翻出一朵大花来呢。你就编吧，你编的再离谱一点，我都是后天才会回去。知我者我妻也。你忙吧，不占用你宝贵的时间了，忙完了早点回家，别被外面的莺莺燕燕叼走了哦。老婆都不守着我，真有莺莺燕燕叼走我怎么办？不要了呗。没良心的丫头，我爱惨了你，你居然说不要我就不要我，爱我还不够深，等你回来我一定会让你好好的爱我的。海童赶紧挂电话，不想听怨妇的怨气话。夫妻俩的视频通话刚结束，海童就收到了好友小军发给他的新信息。沈小军是给他发了10几张相片，海童忍不住蹙住了眉。海童想打电话给沈小军，沈小军先他一步打电话过来了。彤彤，你看看相片上的这个男人是不是战印？我看他的身形、背影、侧颜都是很像的，战印是不是趁你不在家跑出去偷吃了？小军，这些相片是你拍的吗？不是我拍的，是别人从那个女人的朋友圈看到，然后从那个女人的朋友圈里截图给苏南。苏南看到后都吓了一跳，他本来不想让我知道的，还是被我发现了，我就赶紧发给你看看，认一认那个男的是不是战印。我看那个人的身形背影真的很像战印。仅是看身形和背影的话，是很像我家战先生，就连侧颜都像，到底是不是他？我现在也不能确定。按理说，他应该不会去偷吃吧？那个女人我有点印象，像是段氏集团老总的独生女儿段芊芊。彤彤，这个男人还真有可能是战印。我听苏南说过，战氏集团和段氏集团合作了一个项目，那个项目能为2大集团带来不小的利益，
当初你家战先生就是很重视这个项目的，是他和段总谈妥了合作关系，才交给其他人跟进。还有，我记得你跟我说过，你添了2个情敌，其中一个就是段氏集团的千金小姐段芊芊吧？彤彤，可能战先生是为了生意上的事才会和段芊芊接触的，你先了解清楚。等我回去再问问战印，我觉得那个男人不是我家战先生。战印什么样的人，不仅我清楚，你们也清楚。我和他走到今天，你们也是见证人。如果那个女人不是段芊芊，我可能真就以为战印背着我和其他女人搞暧昧了。但那个女人是段芊芊，我就不信了。段芊芊是喜欢我家战先生，还撩过他，甚至来我家找过我，想跟我聊聊，我也答应和他聊聊。结果第2天他就离开了莞城。那么不要脸，居然都找上门去了。在莞城谁不知道战印宠妻？他也真是不要脸，以为他是段家千金就可以抢别人的男人了吗？彤彤，战印的态度呢？战印被他撩了一下手掌心，就回家向我撒娇诉苦，要我手紧紧他，不要被别的女人占他的便宜。他还洗了10几遍手。2家集团合作的事情我也知道，本来战印是很重视这个合作的，所以他才会亲自与段总见面洽谈。因为段芊芊的行为，他就生气了，要放弃谈妥的合作。还是我劝他公事公办，段芊芊是我的情敌，交由我来对付就行。之后项目便交由他人跟进，战印没有再跟进这件事，也向段总告了段芊芊一状的。之后就有很长一段时间没有见过段芊芊了。战印说段总会管好女儿，但那次段芊芊还是来找我了。我想可能段总都不知道吧，否则段芊芊不会连夜离开莞城，放了我鸽子。你这样说我就放心了，那个男人肯定不是战印。你们俩走到今天不容易，战印那么爱你，宠着你，要是说他的爱和宠都是假的，那我都不敢相信爱情了。这可能是段芊芊的阴谋，也有可能就是个意外。他估计找了个战印的替身吧，老公太优秀了，天天被其他女人惦记着，战印还好意思吃念生的飞醋。我要是像他那样爱吃醋呀，天天都能泡在醋缸里。这也怪不得战印的，他从来没有去招惹桃花，是那些桃花靠近他。他带那么多保镖，不就是为了防桃花的？你越是多情敌，代表你越幸运。你想想，那么多女人都喜欢、都想嫁的男人，却只爱你一人，娶了你，宠你在心尖上，你是最幸运、最幸福的人。优秀的人最不缺的就是追求者了。我和念生不也是这种情况？他都吃醋呢。上次在宴会上见到念生，跟念生打声招呼，说了几句话，他就酸得不行。他在乎你吗？才会吃醋。回头我跟念生说，以后他参加宴会可得带女伴，不能自己一个人去了，免得战印又吃醋。彤彤，我要去喝牛奶了，每天晚上临睡着，苏南都要我喝一杯牛奶，说有益睡眠，还说喝多了牛奶，等宝宝出来后，皮肤会很漂亮的。沈小军看到丈夫端了一杯牛奶进来，结束了与海童的通话。老婆，你把相片发给海童了，海童是什么反应？我还没有问战印，不过我让人去调查了，看看那个男人是战印还是像战印的人。彤彤是相信战印的，他认出了相片上的女人，说那个女人是段氏集团的千金，就是那个叫段芊芊的女人。那女人还真是不要脸。战印和彤彤还有1个月就办婚礼了，他们领证1年，不说莞城的人，但凡与你们公司有来往的人，哪个不知道战印已婚还宠妻？姓段的居然敢找上门去，想跟彤彤聊聊。我敢说他肯定是说彤彤配不上战印，让他离开战印的。也不知道谁给他的勇气去跟彤彤说这些话。彤彤怎么就配不上战印？就算他家世是比不得战家，但人家战家以及战印都不嫌弃，完全接受他。别人说3道4的，纯粹就是吃饱撑着没事做，也是嫉妒。你知道就好，不要生气。海童很理智的，他相信战印那个男人，我也觉得不是战印。战印最近要不是应酬，就是去安慰鼓励东明，压根儿就没有离开过莞城。前几天离开了，不过他是去了 A 市找他老婆去。老婆，喝牛奶，喝了牛奶就要休息了。宝宝，跟爸爸打声招呼。还早着很呢，等有胎动了，你再跟他打招呼，到时候你摸他一下，他就踢你一下。好期待呀！胎动是怎么样的？咱们的宝宝什么时候才会有胎动？你买那么多与孕期有关的书都没看是吧？我看是看了，就是一看就梦周公。周公太坏了，都不肯让我专心看书的。沈小军无语地看着他。我今晚一定看完那本书，以后天天晚上都看一遍，反复看就能记住书上面的内容了。行了吧，你都多久没有看过书了？一看书就想睡觉。怀孕满3个月后就有胎动的了，不过这个时候胎动很轻微，轻微到连孕妈妈都感受不到。怀孕4个月左右，孕妈妈就能感受到胎动了。
随着月份的增加，胎动越来越明显，宝宝踢得也越来越大力了。那还要再等一段时间，咱们的宝宝才会跟我打招呼。老婆，你多吃点，你吃多了，咱们的宝宝也能多吃点，就长得更快了。璎珞就遭到了他老婆大人的白眼。你们家已经把我当成猪来养着了，还让我再多吃点，到时候我变成了个大象，你可别嫌我粗壮。不嫌弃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子，我都不嫌弃你。你要是变成大象，我也跟着你变成大象。你看我现在不是胖了吗？老婆，你不用担心你怀孕身材变形就失去自信心，我会陪着你一起变胖，到时候咱们是大哥别笑二哥，都是一样的胖子。你别说了，等我喝完牛奶，要不喷你一身，你可别怪我，我不想成为胖子，就算怀孕我也要做个最美丽的孕妈妈。那我变成个胖子，胖的就没有人喜欢了，不给你添情敌。我都没有情敌，轻轻松松就拿下你了，一点胜利感都没有。我是个没有人要的，只有我老婆要我。老婆，谢谢你要我，我保证一辈子都对你好，只爱你一人。聪明的苏南才不会跳进他老婆挖的大坑里呢。他要是敢说给他添2个情敌，今晚就别想睡了。我昨晚做梦，梦到彤彤怀孕了，她生了个女儿，我们的是儿子。然后我跟她说，咱们2家结亲家，她很爽快地答应了。我想她很快就能怀孕的。老婆，他们说梦都是相反的，你梦到她生女，你生子，反过来就是她生子，你生女。不过也不妨碍着咱们2家结亲家。明天我就去找战印，先跟战印说好了，我们2家以后要结亲家。如果我们都是生的女儿，就做姐妹；都生的儿子就当兄弟，一男一女结为夫妻。沈小军连连点头。要是战印夫妻俩生的是女儿，咱们儿子就要辛苦了。沈小军看他不是很明白他的意思。战家几代没有女儿了，若是战印夫妻俩生了个女儿，那是战家的宝贝疙瘩，岂是那么容易娶到手的？除非特别优秀，打小就让战家人看上，几率才大一点。所以咱们的儿子就要特别优秀，才能打动战家人的心。要想优秀，就要付出辛苦。没有付出就没有回报吗？咱们想想就好，不要当真。就战家那和尚庙，战印这个大和尚能生个女儿出来，天都下红雨，战家祖坟能冒青烟。战印当然不能生女儿，他又没有生孩子这个功能。彤彤能生吗？咱们就来赌一场。我说战印夫妻俩有孩子后，第一胎肯定是生儿子。我都不太敢和你赌，还是不赌了吧。战家都几代里没有女儿了，我可不敢保证彤彤第一胎能生女儿，甚至都不敢赌他能儿女双全。老婆，你大胆的和我打赌，我赢了送你1套珠宝，我输了送你2套珠宝，不让你吃亏就是。这样的打赌有什么意思？你真想赌的话，那咱们就赌一回吧。我赌海彤夫妻俩能够儿女双全，我赢了，我想要什么你就送我什么；我输了，我送给你。那我就赌战印夫妻俩前面2个娃都是儿子吧。只赌2胎呀，不过海彤估计也就生2胎的，2胎也能定胜负了。海彤在和沈小军聊完之后，就把那些相片发给了战印。战印收到老婆大人发来的相片时，他刚好谈完生意准备回家，在半路上看到这些相片，战印那个着急啊，